所以我们还是要来，因为我们现在协助大家从职业要找到置业，所以我们要把必度海服搞清楚哈。什么叫必度海服啊？必就是一个身份认定，度就是你要做的，海服就是你的拥有。你拥有，你创造出来的价值是谁拥有的？你拥有的，这样 OK 吗？好，所以我们有必度海服的概念啊。三部曲，必度海服。辛勤的农夫做什么？耕种。他的拥有品质量达到。专业建筑师设计房子、盖房子，兼顾美观的建筑物。我用很简单的方式举例的哈。畅销作家写作拥有什么？粉丝。各位有没有人是畅销？有没有人是做？为什么要写畅销作家？我不要写作家。有没有人作家写作没有粉丝？有没有？有吗？有没有建筑师设计盖房子没人找他？房子会漏水，会掉，所以为什么会讲掉这个？因为这个是你自己要设定你是什么样的身份，你要去做符合你身份的事，因此你就可以创造出那个价值。换句话说，你要回头去思考，我要拥有什么，因此我要做什么，我应该是什么样的人，没错吧 ？OK 好，因为职业就是你的身份认定。加上你所做的事以及你产生的价值，称之为你的职业，对不对？如果加上意义，加上使命，就叫志业。如果你的这个志业加上你的热情跟天赋，那不得了了，那就是成功的路。哦，好，有爱心的保姆，为什么我们叫有爱心的保姆？有没有保姆照顾小孩照顾到死的？有没有照顾小孩照顾到小孩都很不快乐的？所以我小朋友，如果假设你是保姆，我要托给你。不是因为你照顾我的小孩才有钱呢，是你要创造出健康快乐的宝宝，我给你钱，没错吧？警卫，安全有序的环境，有没有警卫有危险的他躲在旁边的？有啊。所以你一定有一个目标，你一定有一些行动，度是行动啊，你会产生结果。这是我们在职场上的概念，你一定有一个目标，我要成为什么样的人？这个目标比较偏向身份啊，对不起啊，这个身份。那你要做些行动，就因为你的行动才能产生的结果，而你的结果是人家想要还是不要的？想要的，因此这个是财富的秘密，人家才把钱丢进来，没错吧 ？OK， 好来，必度海服为了让大家更有概念哈，所以企业也有必度海服啊，美术馆。策展、展览、讲座、出版，他的海服借由亲近艺术得到心灵涵养的人。如果一个美术馆老是做这件事情，结果没有海服，有没有可能？有，因为他没有办法让人家得到心灵涵养。他做的展览都超烂，环境很烂，空调、设备、动线怎么超烂？有没有这种美术馆？有。梦想者圆梦学院，对不起，就是我们。我们要做讲师培训、知识性商品出版、发行、传播、影响力工作坊、人的管理什么的，我们要海服是能建构圆满人生的优质。如果我们创造不出这样子的人，我们就会都打掉光，我们就不会存在。好，所以我们要努力创造那样子的人。所以也因为我们要创造那样子的人，因此我们要做那样的事，这是一贯的。这个就跟梦想。你的梦想一定要必度海服，通通的在一起，不是度，不是海，不是必而已，通通的在一起。再来，经典文化创意就是慧良老师的公式，经典部落、全人智慧咨询、企业智商、教练辅导，将经典价值作为行为依据的人，因为他比较偏向，我觉得慧良老师很道德的那一种，每天读论语还不掉眼泪都是，不要跟他讲哦。我都不知道读论语为什么掉眼泪。子曰学而，实在是，对不起啊，这个来看看，来身体智慧哦，就我们公司，我们有代理开发健康产品，我们有研习课程，我们有教练辅导，所以我们的海服是有能力促进自我健康的人。各位，海服就是 VFP， 就是 VFP，Value Final Product， 这就是能够创造财富的秘密，因为它能够创造价值。OK， 好。职场必度海服啊，一个主管就是你，好，指派工作给正确的人，确认工作被完成，提供职员训练，
你要教育训练他们呢，怎么卖，怎么讲，怎么成交，怎么客户，怎么服务都要，怎么做工作都要教。所以你要拥有的是创造价值的效率。你要想清楚你要干什么，哦，对不对？然后再来 HR， 再是我们有人力资源的，谢谢。人员招募素质提升，增进他有生产力的同仁，不是把人找来就好找来他没生产力，然后让老板这样，我的经验哈，请那个同仁来，如果他没有创造生产力，一来一回加上教育训练，加上结论，劳保健保，差不多400块100多咋办？本身成本啊，结果你赚多少营业额才能有这些钱？只是找了一个错的人，是不是这样？好，这是 HR 的价值嘛 ，SI 的海服嘛，行销销售、宣传、客户关系管理 CRM 嘛，然后潜在订单跟客户，就直接订单或潜在客户，行销人员就是在找潜在客户，对不对？业务就要去做成交嘛，是不是？财务收支及资产设备管理，清楚的报表反映了在学被照顾的公司资产。这个可能你有要做，是吧？但是你做的可能更多，没关系，你可能有身上有不同的帽子，你有一个帽子是财务，一个帽子董事长特助，所以你可能戴2个帽子，你就可能会有2个 BFP， 但是不一定会有2个薪水，但是一定会很被重用，对不对？然后再来库存管理，采购原物料库存管理，安全合理的库存量，后勤物流，像有人做行政的嘛确认订单出货、退换货、准备妥善的商品送达客户，这些我只是举例，公共关系的人有没有做公关的人？有人做那个 HR， 那个叫什么 ？PR， 成功传播社区关系形象，对公司信任及感吸引大众，这些就是它的价值，所以它会被公司存在，然后人家付他薪水。我希望每个在职场上的人能清楚什么是 BFP， 然后他创造价值，这样子他的人生就比较不一样。但是这些只是为了协助你找到职业。如果你不想要找置业，你在公司里面就这么做就对了，是不是？可是如果要找到置业，置业是人家给你的，老天爷给你的，还是你自己选的？自己选择。但是如果你选择了一个置业，刚好符合你的天赋跟你的热情，而且它能够交换，那就是你走在天命当中，那就是老天爷给你的，因为有牵扯到天赋这件事。但是这个是可以完全是可以自己选择的那我建议你要怎么选择呢？我当初呢有一个状况就是我在百乐医学的时代，我是负责会馆管理，我们有2层楼的会馆，那我是馆长。那时候我要学产销人发财，可是我是专业的人，我是专家的身份，专家的身份跟管理者的身份的海服不一样，的 BFP 不一样，所以我就很疑惑。那时候是2006年。我就去学了赫伯特管理学院办了一个课程，叫梦想实践大会。那时候呢，导师呢在下课之前，他讲了很多产品BFP 这些概念，他问了3个问题。这3个问题问了之后，写得出答案的人，大半的人掉眼泪，你知道吗？很感动，因为他找到了他生命的意义。但是我没有那个功力可以让大家掉眼泪因为我们不是2天的课程，所以我没有办法营造出那样子你真的能够找到你的天命那种感觉但是我可以跟各位分享它的顺序是这样子我们小时候问小朋友说：“你长大要当什么？”但是 B 还是 do 还是海服 ？B。你以后要做什么 ？B do 还是海服 ？do 你以后要做什么？是 do。然后小朋友就说：“我想要当空中小姐，我想要当医生，我想要当护士，那是 B。”然后我问你们想要做什么？我想要卖棉花糖，想卖棉花糖，那是 do。可是卖棉花糖这件事情，它创造出来的价值是什么？我说问他，你为什么想要卖棉花糖？他就说，因为我喜欢吃棉花糖。OK 好，那第一个他喜欢吃美食，对不对？那你喜欢吃美食之外呢？然后我就说，那你真的只是喜欢吃？没有啦，我喜欢送给小朋友，给小朋友的时候那个快乐的感觉，那个就比较偏向可以找到他的海服咯。所以他的海服是，如果做棉花糖的海服是。我是跟各位讲怎么找到你的职业，就是说你想要做的某些事，可能可以找到它在创造出什么价值，对不对？那假设棉花糖的价值是一个很愉快、感到满足、很喜悦的人，那回头来看哪些事情可以做这些，然后有哪些身份可以选，你可能有一大票哦。你再来看你的天赋跟热情，再来说吧。
可是如果你一开始就问你要当什么，我要当护士。护士的 VFP 就是一个被妥善照顾的病人。可是被妥善照顾的病人这件事情有没有只是护士可以做？没有吧？什么东西可以做？心理治疗师可不可以做？芳疗师可不可以做？针灸师可不可以做？按摩师可不可以做？推拿师可不可以做？然后健康管理师可不可以做？营养师可不可以做？哇，好多都可以做嘛！所以千万不要自己问自己我要当什么，也千万不要问自己我要做什么。你要先问自己，我想要创造出什么价值？你想要创造出什么价值？那你如何问自己想要创造出什么价值？你也许可以从你以前做的哪些事，你感觉很快乐，你感觉很有意义。你回到那个志业那件事情，你感觉你小时候做的哪些事，或者你曾经做的哪些事，你觉得我不会累的，我不睡觉都可以的。哦，那它的价值是什么？那类似的价值有哪些事？所以要从下面往上看。B度海符要从海符往上看，海符是你最终想拥有的事物或成就，可以帮助人们的事情有哪些，那是你可以创造的。然后回头你应该去努力做哪些事，才能拥有那个事物或成就。再回头，为了取得这些事，应该取得身份的妥协。我写下来的，我跟各位分享，我想要让一个人能够生产自己的健康。如果我可以让这个人生产自己的健康，我相信有人要跟你交换。所以你这个写出来的东西，一定要有人愿意跟你交换，拜托。你不要写出来的东西，人家不跟你交换的，你感觉奏送。因为那没有流动，你没有办法成功的。你对这个社会上的意义不大，你的意义也不大。那我想要生产一个能够自己照顾健康的人，那因此我要做什么事？我要不要演讲？我正在做的。我要不要写书？我要不要写部落格？我要不要录影上传 FB？要，我要不要出版？要，我要不要写书？要，我还可以做很多啊，比如说我可以当一个健康事业的经营者，我可以做什么？我可以做很多，可能就很多啦。那这时候我的身份是什么？我的身份就是一个脊椎保健达人、脊椎保健专家，那我也是一个身体智慧公司执行长，叭叭叭很多。如果是圆梦学院，我可能有一个海符，我要做什么？我要办，像今天这个活动是 OBB， 你知道吗？今天是个演讲，但是也是 OBB。OBB 知道意思就是推广课程的一个演讲活动，哦，但是我们很诚恳，我们 OBB 都是很诚恳的。那这是我要做的事情之一嘛，对不对？那我有一个身份，我现在身份就是那个中国圆梦学院的执行长，好，那也是共同创办。因此，这就是病毒海，我们要回头推。OK， 好，这个是你如何选择人生职业。有没有要对这件事情讨论一下，听听彼此的看法，有没有办法找到？如果你能够讲出来，还是送 DVD， 好不好？来2个人一组讨论一下，有没有由下往上找？大题试试看，东明灯也找得到啊，东明太明确了，对不对？来，这有点难，我知道，这有点难，可是这要回家思考，跟家人、跟很多人讨论的。OK， 来，对不起，很难，来，重来，对不起哦。会觉得有点难的原因是说，你不知道你最终想拥有的事物或成就是什么。这有些事情可以提供你几个参考。第一个参考是，因为这是自己要选择嘛。第一个参考是，从小时候人生从小到大，你遇见了哪些事，做了哪些转弯，而那个转弯让你变得更好。假设以我来讲，我因为认识了一个邻居，他在那边每天踢来踢去，然后看武术漫画，那是我的一个转弯。第一个转弯是我在武术的专长在学校社团里面当社长，然后我有机会进入学生活动期当某个活动的主持人，所以我现在可以拿那个梦，那是一个转弯，对不对？再来一个转弯，我从3楼摔到1楼，所以我的四肢都碎掉，我很多的伤痕，腰部筋骨折。那我利用自助治疗的方法自己获得健康，所以我是自助的信仰者，所以那是一个转弯。所以你如果要找出这个答案，你可以回去做几个动作。找出你生命中有哪些影响你走到现在的哪些转弯，它有一些寓意，它有一些含义。好，这是一个 feel 哈。第二个，你会发现到你如何用不同的形式帮助人，而那个形式是什么？你如何帮助人？你曾经如何帮助人？
那你觉得很有意义，那也是你会想做的事，因为人都是喜欢帮助。好，那第三个，去找出你觉得哪些人是你喜欢那些人他做的事情创造出来的，不是你不能看他的弊跟度，你要看他的海幅，是你很想要的。那从那个海幅再回头推哪些事情是他能做，但是你不能做，可是哪些是你能做的，这样往上推，好不好？我知道这个不是我今天不打算让你们就做出来，但是我也是不想看薄，就这就是一个观念，这个观念不是从弊下手，不是从度下手，要从海幅下手，因为海幅才能够创造流动，才能带来价值，才能带来财富，才能让你的生命有意义。如果是海幅之后，你会觉得我做事在帮助人，因为人家愿意交换。既然是帮助人，就对你有意义，那就会变成一个使命。那个使命就会让你每天有动力，不是度，不是海幅，弊，是海幅。来讨论一下，好不好？看能不能找出有没有人在今天可以找出弊度海幅，好不好？对。或者跟别人分享，我们也可以。如果想不出来的话，就换一种方式。你人生当中从小到大有哪些事情有比较？你听了一本书，看了某个人聊个天，你有某些想法有转弯的，人生当中重大的转弯，好不好？我们可以分享人生当中重大的转弯，也可以。这个不好意思啊，我们待会下课哦，旁边咖啡厅坐一下，再继续聊，好不好？今天可能对，因为今天有这个 feel 的话哦，如果朋友哦就留下来，乐雅乐还是哪里哦？聊，真的聊一下，你可以从哪边聊？就是从小到大哪些地方造成你转弯？事实上，老天爷有一些蛛丝马迹，你要认真去考虑哈。那么，但是真的要找出来，真的说真的，我邀请各位来上我们一天一个晚上跟一整天的那个才有办法真正找出来。今天只让大家知道找这个东西很重要，好不好？那要由下往上，好不好？来，对不起，我按错了哈。如果你这样回头再来看职守这件事情，你就要思考你现在的帽子，你现在的工作跟这个，跟你理想中的想要的，我们要选择的，这个是自己要选择的嘛？跟你现在有多大的落差？也许落差很大哦，也许落差很大，那你怎么办呢？怎么办？第一个，你在职场上一定要表现好，才能够转职，不见得要跳职，不见得要跳公司啊，你可以在公司里面戴不同的帽子，这样了解吗？好，第二种是你换公司，好，你可以先从转职，比如说你是工程师，你就是喜欢行销，假设，那你就先把工程师做到很好，你要做到很好，你才有资格去申请说我要做行销。可是这个行销当中你的技能怎么样？因为你通常要转职，你要有那个技能，对不起，学习，只是学习没有什么。你人生当中还有20-30年的职场精华，你花个2年3年来学习，达到你要的目标，过有意义的人生，值得的。可是你不见得要转职，你也可以赋予新的意义。所以我意思说，你为什么要回到这边来看？你就是要，如果他跟你现在的弊度海幅，跟你要选择的是很大的差别，建议你转职，永远不嫌晚。转职位，戴不同的帽子。如果要么创业，可是如果你要转之前，麻烦先把工作做好。如何在工作做到最棒？这本书叫做《这种事不是老板交代》，我都希望告诉我的同仁要看，可是没有人会理我。但是以前我在当职员的时候，我真的有认真看。我那时候在百瑞医学，老板发给一人一本，大概没人看，只有我看。可是它影响我很大嘛。它其实就是一个我们最完美的一种状态，就是说很多事情 let it go， 我知道该做就马上去做。这件事情要先建立起来哈，所以你要去思考哪些事情要做，你要准备成就更好的自己，所以要准备。好，不管你要不要转职，都要随时做这件事情。你要行动，要与众不同，人家才会理你啊，不然你就做你的现在的工作啊，你不做算了嘛，我换人，你没有影响力了。好，所以这本书叫《做事不必了解》，很薄，很简单。思考做哪些事？我现在举例，因为我不想在这边花太多时间因为这很老掉牙了哈。就是你要增加工作难度啊，给自己一些挑战跟游戏，然后扩展自己的职责。你职责本来是不包含那个的，你还要包含那个，管多一点没关系，你会成就你的。然后让事情更好，怎么样可以让事情更好？每天在想，这叫 boss thinking。
把公司经营跟自己交代，我公司的同仁，我好感谢他哦，他超级把公司的钱当自己的钱，超级的，连我都超级到不好意思这样哦。对，真的，他把公司的钱当自己的钱，我们觉得很棒。然后把需求变机会，当自己的钱不是变自己钱，当自己钱，不是变自己钱。我还是管钱，管账好吗？没有问题的。来，把需求变机会，然后再来，不要停止抱怨。你抱怨不会让事情更好，你去做某些事情才会让事情更好。OK， 这是思考的哈。然后再来，你要准备更好自己。不说不知道，不说我不会，不说很难。职场上的人就是要这样。我不说不知道，不说我不会，不说很难，把不知道的先学会。然后呢，你可能要尽量收集可靠的，因为你要做一些行动计划做提案，让你的事情工作范围更好。制定一些行动计划，然后把这些行动的破绽都击破，没有任何破绽。你老是在做这件事情，你就很有创造价值。好，你要行动，大胆发言，创造影响力。不要老是这样。我们以前老板坐电梯，然后大家从电梯里面出来，好倒霉，跟他当同一个电梯。然后开会嘛，老板在这，然后大家都坐好后面嘛。对。坐前面，怕什么？对不对？然后自愿承担难度较高的工作，以创意迎接挑战。积极正向看待问题，起身行动，不要放弃。学着喜欢做别人讨厌做的事。在会议记录，大家开会是不是有人要做会议记录？大家喜不喜欢做？不喜欢。你试着去做，你会发现到你在整理逻辑的时候，你会发现越来越好。文字都是你的，你再回头发 email 给大家，你的能见度很高。你的逻辑，你的展现这种机会，这都是要的，这在职场上要。你如果先做到这些事情呢，你再来考虑要不要转职。你也许在现在的工作里面就找到一种使命感。你会觉得有价值。